人你不是怕你，而是因为煞心。有些人把你的忍让当应该，有些人把你的大度当活该。不是所有的让步都能得到称赞，不是所有的包容都能换来真情。总吃亏的人心里清楚，会让步的人并不糊涂。忍让背后的另一个含义是委屈，为了满足别人的私欲，把泪水藏起，把笑容强挤。忍让看起来容易，做起来太难。让对了人值得，让错了人伤心。别把一个人的忍让当成应该。这个世上除了父母，没有谁无条件对你。有人对你好是因为在意，有人对你笑是因为利益。谁真谁假心里明白，谁忍谁让都别伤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